十月十一号，位于吉林长春的禅影电影院举行了 4K 修复版开国大典看片会。修复后的影片达到了无脏点、无划痕、无抖动、无闪烁的四无效果。据悉，这部电影的修复难度非常大，有时一位修复师一天只能修复一秒钟。电影开国大典于1989年9月21号首映，是长影向新中国成立40周年献礼之作。影片用纪实的手法描绘了从1949年1月28号中国共产党取得三大战役的胜利，到10月1号在北京举行开国大典的历史过程。据电影修复技术主要负责人周苏月介绍，由40人组成的修复团队奋战60天，才将这部经典影片修复完成。这部电影，不管是从任何一个角度来讲，一部长达171分钟的电影，你坐在影院里头，你会不知不觉的就过去了。用现在的话来讲，是一部所谓的全程无尿点的电影，就是现有的技术已经具备这个可能性。那么我们在整个修复过程中间，采用了 4K 的数字修复技术，把所有的画面修复到现在的状态。据介绍 ，4K 修复版开国大典总共修复了1082个镜头，包括大量战争特效镜头。修复团队克服了重重困难，完成了约24万帧画面的修复工作。影片中的声音几乎全部进行了重新录制和混音。那么在24万7千格里面，每一格上面都有很多的问题，比如说卷曲，啊，比如说这个掉色啊。比如说闪烁，每一幅画面上面都有大量的脏点、油污啊、划痕，但是你会看到这些修复的难度就非常大，大到什么程度？我的修复师一天可能只能修一秒。周素月表示 ，4K 修复版开国大典在视听上均有了质的飞跃。据悉，这一版本的影片将于10月18号在全国公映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